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短腿儿。今天分享一个我经常会买的面包吧。面包对于我来说是一种很治愈的食物。工作中总会让人有不安的种种压力，或者生活中的烦躁，面包就是那种你可以随手就拿起来吃的东西，它不会耽误你的时间，就可以果腹。这一家是在天虹商场地下1楼的野面包。总是下了班的时候去买，第二天的早饭也就出来了。种类不少，最钟情的呢就是3款：抹茶红豆、黑糖麻薯，还有亚麻籽蔓越莓。总是喜欢吃带有红豆的面包，可能是小时候养成的口味吧。甜甜的，吃一块就很顶事儿，放在办公室里呢就是最好的解饿品。黑糖麻薯里的麻薯糯糯的，还夹杂着核桃，是长腿的最爱。亚麻籽蔓越莓就是我最喜欢的了，面包有好闻的麦香味儿，吃的时候呢，偶尔会吃到蔓越莓，也是会有小小的惊喜的。古早味肉松的料就真的很多了，偏咸的味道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去试一试。榴莲忘返里面真的有榴莲，但是量不多，中间的奶油吃起来腻了些。他们家的紫米蔓越莓中间也是夹这种奶油的，总是感觉吃起来腻腻的。价位呢，十几块到30几块不等，整体感觉还是不错的。相较于那种蓬松柔软的面包，我更喜欢这种略带嚼劲儿的。撕开的时候就能感受到那种韧劲儿的质感，面团发酵过后呢，微酸的气息，咀嚼中的麦香，偶有干果甜蜜的触碰，总是能安慰人心。如果你也在这附近上班，不妨去试一下吧。首先，很感谢大家的关心与支持。上一期的视频，现在我也还在等待最后的处理结果。不过，不论结果怎么样。如果大家能在满足口腹之欲的时候，更加注意食品安全，让自己吃得开心又健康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不过很多事情不是我们能左右的，能保护好自己，这就是最好的了。还有那些个说活该的人，我劝你善良。这里是短腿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的话就请多多关注我们，没事记得常回来看看。那我们下一期再见。